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天真烂漫的14岁少女沦为日军发泄兽欲的慰安妇的悲惨电影《鬼乡》。电影的开头，一位奶奶在看新闻报道，电视中正报道着一位老欧流着眼泪，讲述着作为慰安妇被日军残忍施暴的过程。观看报道的奶奶神情忧伤，陷入了沉思。回到1943年日本侵占朝鲜的时期，在朝鲜的一个普通村庄里，天真烂漫的14岁少女郑敏正和几个朋友在山间捉迷藏，却不知危险正在步步逼近。此时一辆日本军车驶来，很快并来到了郑敏门前。父亲为了保护女儿不被带走，被打倒在地，可郑敏还是难逃一劫被带走。父母跪在地上哭干了眼泪。郑敏在火车内认识了与她同命相的小姐姐，并将母亲的护身符送给了她。此时下车，女孩们已经身处异乡，等待她们的是残酷的日本军人，地狱般的生活即将开始。郑敏和一群孩子被带到一间房子里询问年龄，当问到郑敏只有14岁时，便被带走检查身体。因为是处女，所以郑敏被献给了日军军官。郑敏用力挣扎，却被一脸淫欲的军官打晕后强暴了。当她被抬出房间时，醒来后听到的全是女孩的哭声求饶声，原来其他女孩也在劫难逃。日本兵在外打仗回来，排着队进入房间强暴少女。一个在路上捡了死人衣服的士兵来到一个房间，房间里的姑娘衣不蔽体，吓得瑟瑟发抖。这个姑娘是个中国人，士兵要姑娘将捡回来的衣服穿上，姑娘没有听懂，士兵一阵拳打脚踢，姑娘吓得一直说着对不起求饶着。等姑娘惊恐地穿好衣服转身，发现一个全裸的变态站在对面，像怪物一样直视着她。此时姑娘崩溃地尖叫。给孩子们清洗放风的时间，孩子们在湖边玩耍，相互慰藉。一个年纪稍大的姑娘唱起了歌，在歌声中一群孩子都暗自伤神，并回想起以往美好的生活。郑敏想起了坐在父亲背上玩耍的美好时光。短暂的时光过去了，姑娘们又回到了地狱，士兵在外等着施暴，就算生了病的女孩也不放过。里面的女孩哭喊着，外面的士兵却谈笑风生，整个屏幕都是姑娘们的惨叫和哭声。因生活的逼迫，姑娘想逃跑却又被抓了回来，又是遍体鳞伤。其他孩子也被抓了出来，查看有没有同盟者。军官拷打着这些弱不禁风的女孩，让女孩们将衣服脱光，并站在黑暗的夜里。每个女孩身上都是血淋淋的伤口，让人触目惊心。第二天，几个生了病不能接客的女孩被装上了车，她们被带到了一片空地。此时士兵的枪口对准她们，姑娘们倒下了，葬身火海。镜头一转，出现了开头看报道的奶奶。奶奶通过招魂的方式看到了郑敏，原来奶奶就是郑敏在火车上认识的那个小姐姐，她是为数不多的幸存者。战争即将爆发，郑敏也被带上了车准备射杀。此时朝鲜军突袭，郑敏和几个女孩趁乱逃跑。本以为马上就可以回到家乡的郑敏为救小姐姐，被日本兵射中，倒在了小姐姐的怀中。奶奶继续招魂，将所有被日本兵残杀的姐妹们都带回了家乡。此刻的她们终于回了家，见到了自己的父母，一个个丧心病狂的家伙，杀光他们都不解气。假设今天因为海水上升，日本即将沉没，日本人请求移民中国，作为中国人的你会同意吗？欢迎在留言区留下您的神回复。下面本工作室招募视频编辑，只招女士哦，有兴趣的可以在评论区或者私信与我取得联系方式。我们下期再见。